看，这是我自己种的葱，这个是开开上次给我挑的玫瑰花，这个是星星给我挑的，买回来的时候好多花苞苞现在都开了，挺漂亮的。这个是我自己种的向日葵的小种子，太阳花的这个小种子出来了。喂，开开心心又去上理疗课啦，今天爸爸跟你们一起来，去吧，妈咪在车上等你们，去吧，爸爸在等你呢。你饿了呀？ Well, you didn't eat your chicken nugget. 等你出来了，妈咪给你买吃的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开开心心的妈妈。现在呢，开开心心就去上理疗课了。然后我跟开心爸爸呢，就准备出去买一些吃的。正好刚才心心他说他饿了，哎，在家不吃，一出门就饿。一会儿等他下课了就有东西吃了，先去买一下。现在大中午的，排队的人好多呀。我们来的是一家快餐店，就是这个还有10美元的一个礼卡，好几年前别人送给我们的。 We have to use this， 第一次吃这个，从来没有看过美国有这么好生意的快餐店。吃吧，开心爸爸，你先把手消一下毒。这个为什么这么贵啊？ Why this is so expensive here? I mean not expensive, so popular. I never see that many cars on the drive-through. People always hype it up, I don't know. 可能是我们在乡下大农村吧，就这个已经是很奢侈的了。I never think 贵倒是没有那么贵。I never thought it was that great. I don't know, I never had it. What's yours?Okay, I'm gonna try. See how amazing is this? 你吃过吗，开心爸爸？嗯。我们结婚这么多年了，你从来没有带我吃过，第一次，还是我主动提出来的。Because I don't think it's that special. Really? Let me try. I try mine. Okay. 没有什么特别的。It's good.It's good, but nothing special. That's what I'm saying. 好吃吗，开开心心？饿了吧？今天这个不是我们的重点哈。Super hungry. 叫你在家不吃呀，在家不吃，下次在家里吃啊，知道吗？要不然妈咪就饿着你。嗯，开开吃了，开开在家吃了。对，今天重点是我们要去逛超市采购了。好久没有拍超市了，今天看看啊，正好一家四口，开心爸爸不上班，我们去看一下。啊，有好几个星期没有来这个超市了，今天去看一下。妈咪呢？妈咪知道你们前两天给妈咪买了，妈咪看一下不行吗？啊，你给妈咪买这个了。好香，香啊。那妈咪看看好不好？妈咪不买，妈咪就看看。啊，好 ，Thank you。郁金香花打折哎，这个是10.98块。嗯，听网友说这个郁金香放在室内好像会有毒哎，但是这个只能在室内长啊，买不买？要不不买了吧，贵倒是不贵，但是回去养死了怎么办？开心爸爸。嗯，开开心心，妈咪买吗？对。买呀，买不买？对。你有钱吗？帮妈咪买吗？没。没钱啊？那要不我们走吧？啊，好。嗯。看看，又看车，又看车车。哇。你家里有多少车车了？我们就摸一下就行了啊，开开。I don't think they want the water gun。要不要这个？要不要这个？玩水的。啊 ？Yes。要不要？哎呦，你都不问我妈咪能不能买，你直接放进去了。你要买吗？星星，你要买吗？这里面有2把，你们可以一起分享吗 ？Share。Yes。那就可以买。
可以买。好，$20，没了。哪个好看？这个。这个小不小？What's that? Size 5 is perfect. 我们就买一套吧。OK. 36颗鸡蛋，就只要$3.多。继续往前，好。Turn around. I mean turn left. 安格斯牛肉汉堡，10个汉堡是$15.98。就全家老少都爱吃，味道也不错，吃起来也很方便，微波炉里面叮一下就好了。看看你又看上别的汉堡了吗？看看你换旁边的披萨吧。看看，看看你拿那个披萨行吗？你放回去拿那个披萨行吗？好吗？ This one or that one? 哎，别动了，行行，别推了。啊。This one?I want the other one though. That one's better with the crust. This one is so thin. You don't like this one. No, this one is like little. Very little. This one's bigger. Yeah, that one's little. 小心一点啊！你要帮忙吗 ？Here, hold this door. Sing, hold this. Hold this. All right, close it.要帮忙吗？啊！Be careful the eggs。你要吃这个吗？鸡块 ？No。No。你不要爬好吗，凯凯？你下来好吗？你下来。你不要到处乱摸，全是病毒好吗？对。你看看你能不能搬得动那个水 ？Water。在那里的水。来，碗杯。这个水$3.36，45瓶，够喝2个星期了。哎呦，哎呦呦，哎呀，小心哦！呀，姐姐。嗯，开开真厉害，开开长 muscle。哦，星星出来了啊！好，快点，星星，小心，你不要在下面，要撞到脚哦。妹妹，看看阿石啊。我们准备走了啊！正常呢，蔬菜我是不太会在这个超市买的，因为这个超市的蔬菜都是比较大分量的，然后我就担心会有浪费。那有时候不新鲜的呢，又不想吃。看这土豆都是一大袋一大袋子的，吃不掉呀，这么多。现在吃梨呀。Are you sure? No. Why do you all of a sudden want to eat pear? 这多少钱啊？10。大蒜是吧？这面包好吃。这面包是6块钱。多少钱啊？17呀。What is that? 那是牛肉。牛肉。那这是好的肉吗？这是哪里的肉？行了啊，行了，开开心心，你们下来啊。开心爸爸，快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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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是什么 ？It's yogurt. 哎，你看看你自己什么样，像什么样，星星。Thank you. 对，下来，谢谢星星，站好了。嗯，对，开开站好了。哦，这多少钱？14。这个多少钱啊？开心爸爸。然后什么？10块。是鸡肉和意面里面。哎呀，酒量不好，看看就行。走吧，我们去买饮料吧。买点啤酒还行。红酒每次开。我都喝不完，然后喝不完就会浪费，第二天喝就不好喝了。所以葡萄酒虽然很喜欢喝，但是买的不是很多，除非有人陪我一起喝。
才会买一些。开心爸爸要买雪碧，35听，11.52块。你就喝，每天都喝那么多雪碧，你就不能多喝点水吗？这是水。这个不是水，这个是碳酸饮料。烧的用水来蒸。面粉这么大是5美金。妹妹，这里哎。刚刚是喝好多 juice， 哎，这刚刚是没流血。喝好多 juice， 然后流鼻血是吗？那刚刚是没，刚刚是好。好多鸡，哎，你这小哥哥是不是没鼻血？没流鼻血。哦，这样的，好的，知道了。妈妈别激动。妈咪知道。OK，Let's go。你就不能，你要喝好多水，不能喝太多 juice。Yeah。Hello。那你跟爸爸说。那你要跟爸爸说呀，不能喝好多 juice， 要喝好多水。我们平时都买的这个大米。25磅，差不多23斤的样子吧。16块多美金。One， 因为这个大米它里面有铁，然后医生嘱咐我要给开开心心喂铁。开开心心，听妈咪说，你们在外面声音小一点呗。Can you tell them？ 开开心心 ，Come on，Let's go，Let's go。No， they need to know they can't be too loud outside。There you go， they stop being loud 了。开开心心，你听妈咪跟你们讲，你们在外面不能大声叫，不能乱跑，好吗？你们会影响到别人的，好不好？开开。开开 ，You're not listening to mom. Thank you. 这个盐，1.8千克，1.52美金。看看现在口罩的价格，50个一盒，现在是8.96块，还是挺便宜的。这个是16.98块，对，这个买这个呀，放车车里去，会长高的，就买一个就好了，对，开开给爸爸。这个益生菌全家都能吃的，这是25.98块。好了，星星拿去吧，星星拿去给爸爸，你去，小心看着点路。开开心心，你们在干嘛呀？啊 ？OK。你们小心撞头，小心撞头。开心爸爸，我们现在进入零食区域了。我跟你说，你不许乱买，听到了吗？开开心心啊，妈咪跟你们说啊，不能让爸爸随便乱买零食，知道吗 ？I'm helping them buy, not me。不能乱买零食 ，OK？爸爸也不可以，知道吗？ Grab a box， 开开心心。好，这个饼干可以。这饼干多少钱？8.98块。这个饼干可以。No, OK。啊。妈咪说不要买零食。哦，妈咪说不要买零食啊。啊，那你放回去吧，把饼干放回去好不好？那。No。你吃这个，你就不吃饭了。Look at Kai Kai, so sad. Kai Kai. 星星，你对啊，你放回去吧。哦呦，哦呦，还发脾气嘞。哎呦。You wanna fight? You win, daddy fight.Let's go. OK, you can stay here overnight. 行了，开开，别生气了。开开，过来听妈咪说。See, you don't listen. Why should we give you anything? 好了，开开不听话，我们把饼干也放回去吧。那你过来听妈咪说嘛。啊，那妈，来，开心爸爸把饼干放回去。You gonna listen now? 那你要叫开开听话， okay. 妈咪就给你买。You could do that, but not screaming. 你看，衣服也没了，玩具也没了，饼干也没了，星星。Mommy talking to you. Listen to mommy, okay?
你看，爸爸都放回去了，爸爸都放回去了。Oh, you still want to be grumpy? Get daddy. 你要不要跟爸爸好好说话？要不要跟爸爸和好呀？要。还抱着胸呢，开开小气鬼！不要让说哥哥啊！不说开开，那我们走了啊！哼，笑死！开开在那里生气，星星在劝他跟爸爸和好。这个气还没生完，大家猜一下，这一车东西我们今天花了多少钱？这一车是花了275。最后薯片也还是没有给开开买，看看这一车东西，275。开开还在生气，你不生气了，开开？你还生气吗？嗯，好，那你跟爸爸妈妈和好了吗？那下一次你乖乖听话，跟着爸爸妈妈走嘛，妈妈就给你买薯片吃，好不好？星星，回去画妈咪，画爸爸，然后再给大老虎吃掉呀。爸爸哥哥，把爸爸画成哥儿啊。爸爸哥哥，看看星星哥哥。